欢迎收看今日快报。美国消费者金融保护局责令花旗集团支付7亿美元的用户赔偿，并支付7000万美元罚款，因其信用卡营销存在违法行为。据悉，大约有700万消费者因花旗集团的不当营销蒙受损失，包括在成本和费用上的误导性陈述，以及就并未提供的服务向消费者收取费用。角逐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提名的房地产大亨特朗普，继日前谩骂西裔移民以及抨击资深参议员麦凯恩引发各界不满之后，再出惊人之举。他不仅辱骂竞选对手参议员林赛·格兰姆是蠢材，还将格兰姆的手机号码公之于众。尽管特朗普接连发表争议性言语，但在角逐共和党候选人的闹剧中，格兰姆似乎也有出言不逊的记录。他曾公开称特朗普是笨驴。近日，堪萨斯州一个购物中心的露天停车场内，一名2岁女童被留在车里，当时气温高达华氏110度左右。好在附近一家鞋店的女经理 Sarah 发现了正在车内嚎啕大哭的女孩，立刻砸破玻璃救人。目击者表示，如果不是 Sarah 等人及时救助，后果则不堪设想。奥尼尔和皮蓬这2位加起来超过90岁的 NBA 大腕，最近频繁在社交网络上打个空嘴仗。向来大嘴巴的奥尼尔先是以讨论史上最佳阵容挑起事端，豪言湖人队能大胜公牛队50分。如此夸张的表述引起皮蓬的强烈不满。在皮蓬晒出了他6枚总冠军戒指，并表示要结束这场口水战之后，大鲨鱼并未善罢甘休，他竟然将皮蓬的头披在了一把小提琴上，借此来强调他的观点：皮蓬是个2把手。近日，美国一份最新关于儿童福利的报告发现，与2008年次贷危机之前相比，有更多的美国儿童生活在贫困之中。数据显示，2013年有22%的儿童生活在贫困中，照2008年的数据上涨了4%。非裔和印第安美国儿童的贫困率更是上涨了1倍，其中南部和西南部的贫困情况最为严重。目前，美国虽然已经走出次贷危机的阴影，经济逐渐复苏，但很多儿童仍生活在父母失业的状况下。目前，美国相关部门正在从福利角度寻找解决儿童贫困问题的办法。近日，麦当劳在部分连锁店开设全天早餐的销售，并计划在10月份之前全国范围内推广，以缓解一直以来公司销售额下降的局面。目前，麦当劳只在每天10点半之前提供早餐服务。如果全天早餐正式在所有麦当劳连锁店推出，同时准备早餐产品和薯条、汉堡，也是工作人员运营厨房的一个难题。苹果公司市值较去年同期上涨38%，共107亿美元。为公司利润贡献最大的便是其明星产品 iPhone。从第3季度初开始，已售出4750万台。iPhone 2015年第1季度和第2季度的销售业绩分别为7450万台和6100万台。虽然取得了辉煌的销售成绩，苹果公司的表现还未能达到分析师的预期。最近在纽约街头为流浪汉剪发的亚裔小伙红遍网络，他叫马克·布斯托斯，在曼哈顿一家高档理发店工作。从2012年起，每个周日马克都会走上街头，为流浪汉提供免费的理发服务，让这些无家可归的人一改邋遢形象，变得容光焕发。因为这件事，马克还登上了《纽约时报》，被称为最善意的剪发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欢迎光临芝加哥华府广场清香苑饺子馆，包罗万馅，多姿多味。方便、快捷、安全、高效，芝加哥星辰快递对您的服务永不打烊。